我是弹药鬼虚张的声势，愤怒的叫骂背后的宗旨，总有人想把你绊倒在最后的冲刺。渺小的虫子，饲养的雄狮，被命运左右了，不会是我立下的宏志，别刻在墓碑，甘愿在粪坑里被平凡埋没呀。我不再得过且过呀，把自己谎言戳破呀，帮自己一把沉重的背包，行囊全部都落下，第二个巴掌别躲呀，愤怒要痛过来衬托呀，勇敢的心总能坦然面对，可终尔与我差。你我都活在因为你淹没而折磨，我在画龙，他在电竞，美的高露出我希望。顺便宝藏发现最珍贵的还是你，醒来枕边稍微世界真的好美丽。你说只要我在，所有问题没得解，不论风雨我来撑伞就是彩虹里。那封信件飘扬划破所有晴空，月光下我只想要寻得你影踪。你怕一定，那就让我为你点山海。你讨厌闹事，那我就带你入云川。风大直道送去我的思维，不理世界这一切所谓黑白错对。遇见了你，卸下所有防备，擦干双手，拿出怀中那支玫瑰。我是唱给你听，你黑发拂过我的眼睛，希望四翅膀的哑铃能强壮我的每个神经，让我为你挡住一切明枪或暗箭都得小心。忘不了你笑着说的那句让我孝敬我的母亲，曾经问过你想去哪里，我要带你去冒险。你眨着眼说丹麦或是那佛尔的华尔街，可你又是这是玩笑，怕我前路太艰险。你说这是我在画龙，你来点着10天变。说不清为什么给禁锢，那笑容在脑海最清。